骑行游遍天下。2个人，2辆车，从丰丘县王村乡安村东头骑行到陈桥湿地看荷花，全程1公里。1公里。出发！很加油啊！加油！加油！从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。年少的心中有些轻狂，如今你四海为家，曾让你心疼的姑娘，如今已悄然无踪影。爱情总让你渴望又感到烦恼，曾让你遍体鳞伤。小风吹真的，嘿嘿，心旷神怡。有这让你出来锻炼锻炼，那火车害你，你给这多好。我不是怕湿的慌，我主要是怕晒。你看我晒得嗨的。这他哪了？给你做个面罩了，不能啥了。回去了还能叫你再晒啊？我不带啊，注意这些多了，我肯定不带。青春没有售价，回家。你这搁这青春吗？走吧了，回家啊！拜拜。你要杀个酒咋吃来的？要不，今个这点荷烟，咱租个香花机尝尝。中，那今个我陪你喝个毛铺绿桥。哼。口水了都。哎，刚才你不是跟我一起车了？他不给他穿？咱俩过2人世界了，你叫个电灯泡了能啥了？再说了，要是你只鸡，我还不如他自己吃了。这你得晃啥呀？快叫我看看。你跟我说啥能说了？你再展一手泥。你不懂，哎，这个是你，这个是我。哎，然后捏一个你，再塑一个我，这叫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。呀，跟谁说的呀？油腻的很。来开烤。期待啊！火候应该差不多了。眼里，这嫂姐回娘家了，哥来咱家蹭个饭。你看真不巧，俺家还没有走饭，俺就是说跟前回也回他娘家吃了。你一块吃不中了。那吃完了，一会儿我接那个火，直接下俺面条一吃妥了。那俺都先走了啊。哎，你不讲武德吗？你这个人。
背着我吃土食了，我就找一个家煮酱花鸡了。拆呗。呀嘿，香味出来了。二鸡腿好吃好管。真的。大鸡翅真嫩呐！来，碰个吧。而且，中，记住你今天的所作所为啊！你记住你今天所作所为。呀，你出门吃土食比我还行了。那俺两口本来准备浪浪漫漫的吃个鸡，你不觉得这个氛围都叫你破坏了吗？那你也不提前给哥说明一下，要这样。好，假设这会儿咱俩骑车刚刚到俺家门口，我跟你说，我跟俺媳妇儿准备浪浪漫漫的吃一只鸡了，你会怎么办？啥俩就不同嘛，交个剃头哥。生死相交當天不知罕有，到你變節了，自覺未夠。